小小村有3只小小猪，小小猪最懒惰，房子盖草屋，而小猪盖木屋，大猪盖水泥屋。有只大野狼想吃掉它们，野狼先从小小猪的家下手。大野狼先从小小猪的家，小小猪不开门，就往小小猪的家吹气。因为草太轻了，一下子就被吹掉了。接着是小猪的木屋，因为小猪偷工减料，所以也被吹垮了。只剩下大猪的水泥屋了。不管大野狼费了多少力气，都吹不垮这间房子，所以大野狼因此放弃。3只小小猪都非常高兴，这件事也就圆满落幕了。